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咪咪。今晚我要介绍你们我们家公司最新推出的 Repairing Eye Serum， 就是这个 UACI DNA Repairing Eye Serum， 看到吗？然后其实这个 Eye Serum 很好用的，它一盒里面有一罐这样的小罐，看这个小罐小罐这个，还有一个棒给你用的哦。其实这个 Eye Serum 很好用了，因为它的弹性很足够，可以补充我们眼的水分，然后把那种眼纹可以淡化掉，还有那种浮肿可以淡化掉。最重要是黑眼圈，可以把它慢慢的调理好，就变得没有这样黑，淡化掉哦。然后呢，其实一罐里面它有20个 gram， 很耐用啦。一罐其实是，你看它里面是很胶的，它的 collagen 是很多的。这样它的胶原其实很简单你就是用一点点就够了的。把那个瓶这样你点一点点，就一点点就够了的。然后就把它涂在里面，从里面到外面这边。你重复这个动作10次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10次过后，你就把这个手慢慢的按这样子，让它的水分更加容易吸收。其实我们整天出街要扮美美之类这样的，然后黑眼圈是很难淡化的，所以我们女性必须有它。现在我们在做优惠如果你现在买可以拿到特价，如果过后之后呢，就变成原价，就不有那么值得了你要知道价钱吗？请 PM 我谢谢你。